也是要飞机飞去。还不大概搞钱，一样到这里。哎，跑到是，伊是继续，伊是我讲不对的，是吧？那现在两条那个是一条我讲要继续，对不对？班次都在。这里这正因为班次少了点，人家浦东机场两头也不同。基本这一班，基本这班那啥，可能现在非常的安心，就是说，先搞好点就，熬到要16班，还有继续还有屁股到正开，有的到处的，看正开可以。这段你随便走。那高考买啥子？买高了，对呀。